以下节目是由东华医院特约播映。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商界纵横，我是 Mina 李世平。那在这一节的商界纵横呢，我们将与大家探讨这个中医的服务以及呢针灸。那我们请到的嘉宾呢是来自于东华医院中西医学门诊的徐朝美华针灸师。嗨 Sabine 你好。你好 Mina。哎，那个 Sabine， 那首先呢我想请您来介绍一下东华医院的中西医学门诊。是东华医院的中西医学门诊是全美唯一一家这个以华人为主的一个社区医院所附属的一个中医服务。那我们中西医学门诊里面提到的哈，最主要是用有中药也有针灸，所以不是只有针灸而已，是全面性的一个中医的服务，那为病人提供个人化的一个套装的服务。那请问您加入多久呢？我加入东华医院有大概一年左右。那您之前就是为什么会选这个东华医院呢？对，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故事。我在加入东华医院之前，在中医之前，我个人是在 Microsoft 工作。那在高科技的产业，许多高科技人士都会有相同的问题，就是非常高的压力，然后身体很多的病痛，那身体慢慢逐渐的免疫力会降低，常常会感冒。所以这个疲惫多年之后就发现，吃药你只能做部分的减痛，那这个非常需要一种能够有效可又不会伤这个身体的一种医疗方式，然后就慢慢回归到我们的所谓的中医。我从小是在台湾出生长大，那我妈妈从小就用中医来跟我们调养。那以前不太了解这个中医的道理，等到我们年纪大才发现，其实中医真的是非常安全而且是全面性的一个医疗方式。那它的使用的方式是简单又安全，那所产生的疗效是可以长久的。对。那说起了您刚刚提到这个中医的疗效了，那我想请问一下哈，因为您刚刚也有提到这个针灸哈，您本身是针灸师，那针灸的作用在哪里呢？针灸作用最主要就是在我们身体里面有各式各样的有七经八脉，有十二大经络。那这个经络是提供气血在流转的通路。那我们为什么会有很多病变或者身体会有疼痛，就是因为我们的经络不畅通，那或者我们的阴阳失调。那这个穴位在经络上，就是我们说 low electro resistance， 它就是电阻最低的地方。那我们用这个针，非常细的一个毫针，跟头发一样细的毫针，进到这个穴络里面、血脉里头，可以调整我们的气跟血。那一旦这个进去之后，用很多的针灸的手法，可以让气可以补气。啊，如果太多的像实则虚则，我们就补之哈。那实则我们就泻之，都是用针灸在脉络里来做。那我们说痛，就是因为不通，身体里面不通，我们才会各式各样的疼痛。那我们就针灸到这个穴位里面来打通这个经脉。所以你看到很多针灸师的手法都不一样。有人说针是直刺斜刺，那有时候还提插捻转，还有很多不同的方式，有时候还放电针，这都是因为需要，因为依照各种不同的病症，我们所使用的这个针灸的手法来。那我想请问一下，针灸能医治哪一类的疾病呢？针灸可以治病，可以医治的疾病非常的广泛，从最常见的所谓的疼痛减低，那这疼痛减低就包括身体各部分的头痛，从眼痛、头痛、肩颈酸痛，最常见的腰酸背痛，膝盖，甚至手，就是说。老鼠症候群，这个腕部
就滑鼠用的太多了，太多、uh-huh. 对，高尔夫球症这个肘痛、到这个关节痛、这种都可以，甚至工伤、像这个车祸这种各式的急症，就是撞伤啊、跌伤啊，这种运动伤害、这个都是可以针灸非常可以适用的范围。那同这个是我们讲的说痛症，那过来心血管的疾病也是，心血管疾病像高血压啦、高血脂啦、糖尿病啊、这个我们都可以用针灸来调养，而且好像就说不光是就是用针灸，而且要加上药物啊，就是服理，就整个就是一套的系统来调理身体，是这么样哈。是，然后针我们还可以加上电，刚刚讲的电针，对不对？这也是一个针灸的一个我们提供的服务，然后里面还有拔罐。现在最近很流行拔罐，尤其是在去年看到那个奥运会之后，对，那我们在那段时间很多很多，包括这些一些各式各样的人进来说，你可不可以给我这个印子？我要跟 Michael Field 讲，有背上有这个印子。其实这个印子的产生，并不是说你要它有它就有。身体有这个需要的时候，我们拔罐就会产生这个印子。对，那我想请问一下，你们这个中西医学门诊有几家 office 呢？我们目前有两个门诊，一个是在华富，在三藩市的华富，那另外一个是在 Daly City 戴利城，目前是两个。那预计、就是这两家。对，预计当然还会有更多的门诊增加。那我想请问一下，你们是什么保险都接受吗？是我们接受绝大多数的保险，像 CCHP 就是我们东华医院的保健计划。对，Sabine， 那刚刚你讲到这个疼痛啦，就是打通那个经脉哈。那请问这个现代人因为压力很大，有没有效果呢？针灸非常有效果，特别是失眠哈。那当然还有各式各样的这个减压的症状哈。那我们像失眠啦，我现在可以提供几个简易的自我。穴位按摩帮助你容易睡眠，就像印堂啦，在两眉之间哈、这个印堂你只要轻轻的压着哈、然后压着放着就可以，或者是百会啦，百会就是在你耳朵哈、两个手指这样垂直中线哈、你再往上下左右就可以找到一个凹陷的地方，你轻轻的压放，这个就可以帮你帮助睡眠。那当然最重要的还有一个神门。就在你的手小指、下方有一个豌豆骨这边下面接一条筋跟第一掌横纹之间，用你的手指甲 对，因为它接触面最短，所以最容易刺激，你就是轻轻的压放，你会发现你的全身从头部到肩颈全部都放松，很容易，你其实压放几次你就睡着了。当然我们还有各式各样的啊，像安眠啊，在你的脖子就在你的这个耳垂最下方的一个凹洞到这个到这个发际之间的中线，你也是轻轻的压放。这也有这个放松的作用。对。那我想请问一下了，就是说如果民众有兴趣要联络你们的话，那应该打什么电话呢？他可以打我们的华富专线哈，就是三藩市的华富专线，我们可以帮你预约，看是三藩市还是需要到Daly City。那他电话是415-795-8100，415-795-8100。那你们还有一个 Daly City 的 office， 对那个电话呢？电话是650-761-3542。好，我们非常感谢 Sabine。那正如 Sabine 所说的，如果大家呢就是身体上有痛楚啊，或者甚至是失眠之类的，其实都可以找针灸，而且可以用中药的服用那个中药来调理。那我们现在进入一段广告之后再见。